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情感导师是谁？他们是情感导师于博宏老师，欢迎；情感导师雷鸣老师，欢迎；情感导师曲薇老师，欢迎；情感导师新唐米娜老师，欢迎。接下来我们来看看4位情感导师如何帮助今天的嘉宾朋友走出他们的情感困惑，了解一下这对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女朋友各方面都很好，就是感觉她做事情的时候不走脑子，感觉她特别幼稚。一开始我是挺喜欢她的，感觉很可爱，但是时间长了就感觉不成熟也不行啊。我希望她能成长一些。我和我男朋友相处了2年多了，一开始他对我特别的照顾，但是现在他总是嫌我幼稚，说我像长不大的孩子。但是我一直都是这样的，我没有任何的改变，但是他对我的看法却发生了巨大的改变。我不知道我们还能不能一起走下去了。有请这对情侣，有请。小王22岁，来自天津职员，有请小王。小张21岁，来自天津幼师，有请小张。你的女朋友吧？对，我女朋友。你追的吧？我追的。你追的时候是不是发自内心的想，如果这女孩天天腻咕在我身边，那该多好？没错。那现在追到手多长时间了？2年多了吧。现在嫌弃人黏你了是吧？嫌弃人幼稚了是吧？觉得太幼稚了。是还是不是？是。2年多应该更成熟了，怎么反而幼稚了呢？刚开始在一起的时候吧，就觉得他粘人啊，有点幼稚，挺可爱的。现在倒觉得太粘人了，因为我现在也工作了，他也不分在不在忙，很小的一种事儿他就给我打电话。因为我有时候找不到他，我就会担心他，然后有时候他还会跟异性出去玩呢，我想给他打电话问问他什么的。我平时就是上班嘛，他有时候不分时候，而且他出去的时候他不是很认路，自己出去我都特别不放心。我跟着他出去的时候吧，我都让他跟着我走，他不会坐地铁，坐公交也不会，他连打车都能坐错。他有一次去永旺那边去玩，因为他家住西青，然后他想去西青的永旺。等打车到了那个永旺之后，司机师傅告诉他那是河西的永旺。因为我就是从小到大都是我家长接送我，现在跟他在一起之后也是他接送我。所以说他不是稀里糊涂，是生活能力比较差，是吧？就是家里太宠他了，他自己没有什么自理能力。你嫌弃了？就是想让他学习一下，变得成熟一点。有一次我就是带他去兼职嘛，是一个餐厅里，店长让我去带着他去个医院带健康证。那天就让他拿手机导航，我在后面跟着，也想让他锻炼一下嘛。然后应该上3号线的，他去坐了1号线。到了那儿医院之后是5点下班，我们到那是5点多一点，就没赶上。那你跟着就跟着嘛，你摔我手机干什么呀？他完全就是不看路，他就一直看手机，他拿着那个手机往前走，前面有红灯，他根本就不停。因为我那次是第1次坐地铁，他之前也跟我说过要我学嘛，我是在学，但是我也没有实践的机会，那天是我第1次有实践的机会嘛，然后我就只能拿手机认真的看，我连路都分不清，往左往右，然后他要让我看手机，又让我看红绿灯的，我就一双眼睛，我怎么看得清啊？这个当爹当得够早哈，还没结婚先当爹了是吧？就跟教育小孩一样，我跟他在一起，挺累的。还有别的方面让你累吗？这姑娘家里头管他管得特别严。当时我跟他家里面家长也见过面，他家里告诉我，第一要照顾好他，就是不能在外面受伤什么的。第二就是每天8点之前送他到家，然后每次我跟他出去玩的时候吧。就我因为上班，现在每周只有1天的休息时间上午吧，我就给他打电话，我去找他，然后他要早起帮家里面干活，他不出来，然后他干完活又化妆又得过几个小时，等化完妆之后就到中午了，大概我们出来大概吃个中午饭，下午连个电影都看不完，他家里就催他给他打电话，
就让他赶快回去。每次约会都约到一半，几个小时的时间就让他回去。我是跟我奶奶住嘛，我肯定是要先就是帮奶奶把活干了，我要扫地、擦地，吃完饭还要刷碗、洗衣服，我总不能让我奶奶干吧？平常我又上班，有时候也上学的，我奶奶也那么大岁数了，早回家这个问题没有办法，家里人他太担心我嘛，就是一定要早回家。我奶奶她心脏也不好，如果说真的回家晚了，出什么问题，咱俩都担待不起呀。我们去年去欢乐谷，我跟几个兄弟一块去的，看欢乐谷有电音节，想玩到晚一点嘛，因为路途也比较远。然后他就闹混着一定要跟我去，一定要跟我去。当玩到下午6点多，那个电音节刚开场的时候，他家里就给他来电话了，让他赶快回去。当时路这么远，你说我要是回去，让我开车，我把我兄弟撂在那儿也不合适。如果我不带你回去吧，你家里肯定又说你，还说我，你让我很难办啊。你父母是担心你的安全，要求8点钟回家，还是说你在照顾你奶奶？你父母担心你奶奶的安全，让你回家陪奶奶？担心我的安全。那怎么会跟奶奶住在一起呢？不跟父母住一起吗？因为从小我的家长工作有时候比较忙，然后没有照顾我，我从小是跟我奶奶长大的。然后等大了之后，就算我父母工作没有这么忙了，你说我奶奶都把我拉扯到这么大了，我冷不丁的中间走了就不太好，就想着那不如我跟我奶奶一块住吧，平常没事还能照顾照顾我奶奶。8点钟之前我就要送她回家嘛，送她回家之后我也得回家呀，我到家之后换个衣服、洗衣服，然后吃个饭，也就快晚上睡觉了，因为我转天还要上班嘛。然后他就是每天让我在家语音陪他睡觉，没有我在他睡不着，就晚上语音通着。他还让我每天晚上给他讲童话故事，因为他是幼儿园老师嘛，他每天给小朋友讲什么小白兔啊、大灰狼的那种故事，他也让我给他讲，就感觉我没有一点自己的空间了。可是他在追我的时候说，以后我会把你宠成一个小孩，我会一直宠着你。因为白天我是幼儿老师嘛，我要给小朋友们讲故事。然后我累了一天了，我也想当回小孩，让他给我讲故事。粘人我觉得可以，但是你得分一下场合。就是有一次去年我跟我同学朋友出去玩，我就去朋友的家里，朋友的父母也都在，我们就坐那儿聊天，在那儿聊着一半，他就挂我身上了。他完全的就坐我身上了。坐你身上啊？就是家长面前，他完全不分场合。我是你女朋友，我坐你身上又怎么了？挂你身上又怎么了嘛？粘人的话我没什么意见，但是你现在要学会分场合。那你说这个太粘人不行，那我问你，去年的时候你跟一个那个姐姐一块出去当那个群演，然后你跟我说1天就可以完事儿，从早上起来6点多你就跟我说手机了，到了晚上6、7点、7、8点，天都黑了，结果你还是没有回我消息，我只能给你打电话，打到了1、2点多，然后好不容易接通了，你又凶我。去年吧，一个冬天，我的一个认的姐姐问我有一个兼职的群演，当时我也没事儿，我就答应她去了，因为那个剧组要收手机。我在把手机交上去之前啊，我就给他打个电话，我告诉他今天啊就不能怎么联系我，因为我拿不到手机，我也回不了消息，你不要担心我，我拿到手机我第一时间跟你联系，如果晚了的话你就先自己睡觉，哪怕开灯睡呢。然后我拿到手机之后大概就是夜里了，凌晨，我也没想到这么晚，我从那个箱子里拿到手机之后，他电话正在响着呢，有60多个未接电话，我接电话之后他正在电话那边哭呢，跟我抱怨。晚上车这么多，我担心你出事儿嘛。再说了，你说你要是跟那个姐姐没事儿的话，我至于给你打电话吗？你有那么多异性朋友，你有什么妹妹啊、姐姐什么的，你让你姐姐坐你副驾驶，那个副驾驶那怎么能让其他的女孩坐呢？你跟你妹妹居然喝1杯水，当着我的面，你们2个也不懂得避嫌。去年的时候，你跟我说你跟你的兄弟们出去玩了，结果我闺蜜跟我说看到你的那个小电动车上后面居然有一个小女孩，好像是你前女友，
我的确没有骗你，我是和兄弟骑车出去玩一会儿。因为我那时候的前女友虽然分了，但是没有断联系嘛，只是普通朋友，在那儿溜达滨江道，他就给我发消息嘛，说就他住在附近，然后想找我玩，我恰巧也在附近，然后我就想跟他们一起出去玩，又不是只有我们2个人，然后我们晚上吃个饭，我正好骑了个电动车，我觉得时间有点晚，9点多钟了，我就顺路拿电动车带他回去了。你说你们2个没有事儿，为什么在你回来了以后，他给你发消息要约你出去玩，而且还是通宵的那种？是我以前上学的那时候，他们那个圈子的朋友，不是我必须要找我前女友玩。那他也在呀。他在，我不是为了找他玩啊，而且他那阵儿只是我的一个普通朋友，我不能为了不跟他联系，跟我其他圈子的人都断了吧。但是你又不是没有其他圈子的朋友，你那天晚上不是也跟你其他的朋友出去蹦迪，去蹦了一个晚上吗？你让我自己一个人在家里面哭了一个晚上，给你发消息不回，给你打电话不接，你要干嘛呀？就因为他呀不让我跟我那个圈子里的人玩，所以我当时挺郁闷的嘛，我就找我其他兄弟在酒吧开了个卡座放松一下嘛，当时也是刚下班。当时酒吧太乱了，我真的没听见你给我发消息。你也知道酒吧乱，你还去？怎么一点小事你就闹啊？所以呢，女生给到了另外一个逻辑啊，然后你一下就有点吃惊，到底是真的这么黏这个男生呢，有那种心理需求呢，还是说我发现这小子并不老实，我用这种方式来拴他呢？其实你也挺不老实的啊，在这个恋爱关系当中，是吧？在以前吧，我确实有几个前女友存在，当时就是有几个他也认识嘛，有几个没断干净，还有联系方式什么的。然后有几个没断干净，是同时没断干净，还是有先后顺序的？之后就变成普通朋友了。那现在断干净没断干净？现在他就那几天嘛。他每天晚上跟我闹一晚上不睡觉啊！我整天还要上班，所以我没办法删就删了呗。啊，所以女生用她最温柔的刀，把这个男生该断的却没断的那些小丝儿都给他咔掉了，是吧？对。厉害呀，真厉害啊！啊，这还是个大反转呢。你不是受不了他黏你吧？你是受不了他的管你吧？把我几个自己的圈子都断联系了啊！我现在都没办法跟他们出去玩了。对，那你就一心一意的跟他玩呗，开开心心的谈恋爱呗。哎，跟他玩太小孩了，感觉有时挺累的。我也想跟兄弟玩放松放松嘛。啊，问几个核心问题问你啊，谈2年多了，对于他下一步有什么打算？因为也都见过家长了嘛，因为我年龄还没到，惦着。如果还可以的话，再等2年，没有什么矛盾可以都解决的话，可以结婚。解决什么矛盾？就是他能变得成熟一点。成熟啊！别跟我这么闹了，我该断的也都断的差不多了。好像不成熟的是你哦。来问问女生啊，对你们俩的情感有什么打算吗？关于未来，你有什么打算？那就是过2年结婚，然后好好的顾家呗。跟谁结婚？跟他呀。跟他结婚啊？啊。喜欢他？那可不嘛。是不是有点花这小子？哎，现在断干净了就行了呀。你对他还有什么要求吗？提出来。别太花心，好好的上班。你怕他花心吗？你告诉我们。我怕呀。你是怕他花心啊？你真怕哈？真的怕呀，毕竟他以前有这么多异性朋友呢。啊，好，就别太花心，好好上班。还有呢？还有就是好好顾家。好好顾家。好好爱我就够了。哦，好好爱你就够了。你这要求可够高的了。如果有一天你们俩不能走在一起，你接受吗？不太能接受。不太能接受是什么意思？是坚决不分手，还是？坚决不能分手啊！坚决不能分手，即使这个家伙是个坏蛋。我也不想跟他分手啊！我也不想跟他分手。为什么不能跟他分手呢？因为他对我很好，我也很喜欢他。给你问，你听着啊。说实话啊，说实话对你最有利啊。好。 2年多，
你对这段感情最大的心理感受是什么？幸福、累，幸福并累着，就是累，就是幸福，哪一种？幸福并累着吧。幸福并累着，幸福多还是累多？幸福多吧。那就行了，那就接受，没事了啊，没事了啊。他不跟你分手，是不跟他分手吧？不太想跟他分手。不太想，你到底想不想？你可别犹豫啊。这个时候你可得说清楚啊，今天算是一个好机会啊。不想。不想分手是吧？不想。确定哈？确定。不管他怎么样你都接受是吧？能。不管他怎么管你都接受是吧？能接受。不管他怎么约束你都接受，你觉得那是一种幸福，是还是不是？是。OK 好。所以各位老师啊，今天这个还有意思了啊，这到底是一个怎样的姑娘？这段感情的背后到底有一些什么？这就是一段简单的爱情吗？还是这个爱情当中掺杂了其他的东西？来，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你是一个幼儿园的老师，我请问你的工作称职吗？称职，我在幼儿园里面跟小孩可以玩得很好，我也可以很好的照顾他们。园长和同事认为你幼稚吗？没有，不认为我幼稚。他们认为你是一个好老师。对的。你认为你在生活当中，在家庭当中真的幼稚吗？我在家庭当中，我会努力做好一个孝顺的孩子。我在生活当中，我该幼稚的时候我会幼稚，但是不该幼稚的时候我就不会幼稚。我明显的感受到你是选择性幼稚。不该幼稚的时候，你很明晰在哪一些方面不能幼稚，但有一些幼稚，你是把它当成了撒娇的手段，防身的武器。我认为做一个女孩，幼稚有时候也是一种天性，在男友身上去释放这样的幼稚不过分，但是在生活当中，就像简单的连认个路都成问题，这是自己要去修正的，这才是成长。这样的一种选择才是正确的打开方式，明白吗？明白。谢谢博宏兄。雷老师，我问一下，他一夜一夜的闹，你必须得答应，你不答应我就跟你一夜一夜的闹。是在手机上语音跟你闹吗？对，手机语音闹。关上会怎样？关上他就哭一晚上，眼都哭肿了，不睡觉。那又怎样？不能不管他。2年半以前你的生活里有他吗？没有。他的生活里有你吗？没有。他活得好好的吧？对。怎么2年半以后你就不能不管他？他的幼儿园的领导跟他合作这么久了，在他们的领导和同事眼里，他可一点不幼稚。你以前几位前任，那几位前女友，哪个幼稚？没有。哎，怎么就他面对谁都不幼稚，面对你就幼稚了？你身边那些位前女友个个都很成熟，怎么到他这儿你就放不下了？感觉他你信吗？人和人是相互训练的。因为我往前走了50步，你容忍，我就会走51步。我走51步，你容忍，我就会走52步。我只要一招能够把你摁在下风，我这一招就会反复用，因为它有效。哎，我问一下，2年半以前没有他，那个时候身边有别人觉得你幼稚吗？没有。怎么有了他之后，你忽然间就有幼稚的一面？因为我想跟他幼稚，我想变得开心。你幼稚过吗？你是没机会在爸爸妈妈面前撒娇的。奶奶岁数大了，是你在照顾奶奶。所以它是一个特别好的补偿机会。那么这个时候，你用它来补偿内心深处欠缺的一种感受，而且他配合。是的。那在这种情况下，你认为这是爱他吗？好像有点让他太累了。不重要，他愿意。谢谢李老师啊，来，徐总。其实爱情之所以能够开始，一开始那个阶段就像极了对方对自己的父母那种感觉。
女生就是觉得男生就像极了自己父亲对自己的那种爱，男生也觉得，哎，这个女生很多时候会体贴我，像极了母亲有时对你的关照，对你的那种付出。这是爱情的初始阶段。但是爱情要继续发展的话，还是要有独立的人格的，一定还再会回归自己，从童年再回归自己的成人。女生，你幼稚吗？我不认为你幼稚。我问你2个问题。幼儿园，你做老师带不带孩子们出去？带。对，你认路吗？认识。你不仅要认路，你还要保护小朋友们，要安全哟，是不是？是的。当你迈出幼儿园的那一门开始，你就是一个有保护那种感觉的成人，对吗？你要保护所有的孩子。对的。那会儿你会想到要听儿歌呀，我是小孩子吗？不能。当你自己陪伴奶奶的时候，万一奶奶身体不好，你要怎么办？我要立马打电话。对，你要去让自己像一个成人一样保护他们，对不对？对的。所以你一点也不幼稚，你只是在用自己幼稚的一种手段去控制他，也是一种控制哦。控制对方并不一定是强势，说你必须怎么样，而是用弱势的感觉，我没有你不行，你必须要照顾我，这就是控制。你在控制他，错了，孩子，不能退行啊！记住我说的爱情的样子，一开始可能就是那种童年的美好，我寻找父母对我的那种爱，特别开心，因为不断的给我输出情绪价值，但是后面一定要给对方，不能只是一直在他怀里说我是小宝宝，你要宠着我，不可以的，否则他一定会离开你的，一定会，迟早的，你哭也没用，因为孩子迟早要成长的，好吗？想想在跟他相处当中，你就是要保护自己，让自己成长独立。男生啊，别装，2年多你也不大，你做不了他父亲，你不可能每天晚上都要去给他讲童话呀，去哄他入睡，不可能的。你需要去跟自己朋友去社交吗？你需要去有这样那样的一个自己的事情安排吗？你要告诉他，你不能这样，我不接受。别一边累着还一边接受，好像不接受就是你的错似的，不是的，你要帮助他成长，让他独立，就这样。谢谢曲总。倪娜老师啊，以前我记得有一个男性的广告都会说什么男人不只有一面，怎么样的，而女孩子为什么她就不可以同时是一个合格的职业人、孝顺的孩子、乖巧懂事的孩子，另一方面又在男朋友面前是一个幼稚的女朋友呢？可以啊，所以幼稚没啥问题，我也不认为你在装，我觉得你在他面前的时候，你就是自己可能很放松，以及你们2个人互相吃那一套。所以其实没啥，你男朋友的一个核心问题呢，也不是在于你的幼稚不幼稚，他的核心问题就是女朋友能不能给我一点空间，晚上8点你回去照顾奶奶的时候，能不能同意我能够放风1个小时，跟朋友喝个酒，或者是我放风2个小时，你8点得到家，能不能让我10点到家，我可不可以10点再讲故事，就类似于这样，你有你的家规，但他希望你的家规不要严格的套在他身上。他的成长里头可不是每天8点就得回家在家里头玩的这样的一个男孩子，对吧？对。所以你回去了以后，你做你自己的事情，洗澡了，照顾奶奶了，洗衣服了，怎么着你也可以折腾到一个9点多吧？你让你的男朋友玩去吗？玩到9点多再跟你电话吗？好吧。也给他定一个宵禁时间嘛，对吧？对。其他的你对女孩子的醋意醋的对。但凡跟我男朋友用1个杯子喝水的女人，要不要赶走？要。她就是对我男朋友有想法，她就是不避嫌。凭什么她可以和他交换口水啊？我男朋友也不知道回避这一个，我男朋友也有问题，凭什么你不知道要避嫌啊？对吧？对的。所以早早的教育，早早的训练，他以后的人生里头就不出错，对吧？对的。所以没啥问题嘛。小伙子，我也替你争取了，你可以拥有1到2个小时的自己和朋友一起玩乐的时间，你也不必再去那么嚣张的要求通宵了，对吧？对。因为对于你来讲，迟早是要做父亲的人，迟早是要做丈夫的人，你终于找到一个女孩子，你愿意在她身上展露自己的一个父性力量，展露自己男人的责任心，那么你就好好做就是了。她让你觉得累的时候，你就放松一丢丢。不要让他觉得我找不到我男朋友，不要让他觉得我跟我的男朋友边界不明，其实其他都没啥，都各自让一小小步，然后好好相爱哈。明白。我们大概揭露的以下几个真相吧。
第一个真相，所谓的幼稚是女生拿到的一种方式，来跟男生做争夺，恰恰是这个女生用她独特的方式在跟这个男生博弈。我们只提醒这个男人说，双向提醒，类似于这样的博弈，你能坚持多久？告诉女生说，这样的手段也许一辈子有效，也许到某个时期就失效了。那么要面对失效的时候，有没有新的拴住这个男人心的方式，或者彼此互动的方式？我想最核心的表达是在这个层面上。我倒觉得他们俩的模式真的已经形成了。就他用2年半用了一个温柔撒娇，大多数男性在这个阶段都不会被激发出来的父性的东西，他的这个把他激发了。你在想你恋爱时期的女朋友如果是这样，你都觉得很累，他觉得是幸福的。所以我们是要给他打气的，只是告诉你说，你要选择了，你就接受下去，好吧？剩下就你们俩自己的事儿，让我们一起进入真情60秒。我希望呢，以后幼稚可以继续下去，但是你要分清场合。假如我在上班的时候，你就尽量不要给我打电话，哪怕给我发消息呢，发微信，等我有时间了，抽出时间来，我再回你消息，可以吗？可以，那我也会尽量分担你的压力，不会让你就是感到很大的压力，然后不会在你很忙的时候给你发消息打电话。那你也要答应我，要跟你的那些异性还有前女友什么的要断。异性朋友可以有，但是不要不知道分寸，要有分寸。以后我会少跟异性接触，多跟你去出去玩，多跟他们保持距离。好。行了，没啥好说的了，谢谢两位，请回吧。先让米娜老师说啊，来吧，你。所以就希望他们俩就这么相爱下去吧。好，坚决相爱。来，我希望女生啊多体会体会爸爸带引号的他的想法啊。刚才我跟米娜老师在讨论，米娜老师说每天放个童话故事挺简单的，我说那作为放的人没意思，还不如聊聊感兴趣的话题呢。不是看对谁放，真的，反正对闺女儿放应该没问题。你天天要是隔着电话给老婆讲童话这事儿，你是吧？雷老师啊，我觉得都会出来，人家乐意。对，这就是乐意啊。这个幼稚它可以成为一种手段，但也不能沉迷于这种手段。两个人肯定双出，毫无疑问。行吧，咱们看人家自己的选择吧，请开门。快去抱他去啊！这为啥哭啊？不哭了，来，如果你们还不知道示弱是女人最好的武器，如果你们还不知道眼泪是一个女人融化男人最好的催化剂，看了这个姑娘你就学会了啊！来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为你唱这首歌，没有什么风格，别闹了，它仅仅代表着我生日快乐。让你穿高跟鞋，请亮灯啊！都不好看啊！谢谢两位，请回。谢谢你们，请回，请回。来了解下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各位请看。我和我女朋友是大学同学，感情一直都很好。年初我们也在老家办了婚礼，但是现在一提到领证的问题，她就推脱。我不知道是哪里出了问题。我希望把我们之间存在的问题尽快解决，然后正常的去生活。一开始我们办完婚礼是想马上就去领结婚证的，但是自从婚礼之后，我就感觉他整个人的变化就很大，生活中不断出现一些之前从来没有遇到过的一些矛盾。
吵架也不断的升级，我都不知道还该不该去领证。有请这对情侣，有请。小韩26岁，来自安徽销售，有请。小程25岁，来自安徽职员，有请。欢迎两位啊！情侣算对的吧？这个称谓。我们已经结婚了，但是没有领证。办了酒席是吧？对对。啊，但是没有领结婚证，对吧？也就是在你们的亲戚朋友圈里，你们是夫妻，对吧？对。但是在法律意义上，你们就是情侣，是吧？对。你现在是想不领证了，是吧？反正他这段时间的表现，我不是特别想领证。这个婚礼办了多久？大概有4个月。也就是在一起了4个月之后，觉得哎呀，这个日子没有自己想象的那么好，对吗？对。说说吧，他犯了哪些错误啊？就是我觉得他这个人就特别的磨蹭拖拉，因为我们就是结婚之后就住在一起嘛，然后家务活什么的我俩就都分工好了。经常是我把我那部分干完了，他的那部分他迟迟不肯干。就有时候比如说吃饭的时候，就是我做饭他洗碗。有一次我做完饭之后7点钟左右，大概我们吃完饭了，他到9点钟他那个碗他还没洗。那个点我都要睡觉了，然后我就听到他在厨房里磨磨蹭蹭的开始洗碗。我吃饭可能比较快一点，就是每次我吃完之后，我可能先去干我自己的事情去了，然后等他吃完之后，我事情干一半，我就想着把事情干完再去洗，可能就拖了一会儿吧。就是每一次他都这么磨蹭，然后有时候我就受不了他这么磨蹭，我就自个儿干，然后我自个儿越干越生气，我就觉得凭什么都是我干呢？但是他那么磨蹭，我就不想让他干了。你是不想洗碗？也不是，就是我会去干。有的时候可能，他没有想到的，我也会去干。就是有的时候，有点拖延吧，确实像他说的有点拖延症吧。然后我们俩平时周末什么的，就是休息日在家的时候，就是他也不会陪着我说，哎，做些我喜欢做的事情啊。然后就我们俩就各玩各的手机，我感觉就跟同居室友似的。就根本就不像是两口子夫妻，我觉得2个人应该还要找点2个人一起干的事情嘛，就经常是他玩他的手机，我玩我的手机。为啥不带着人家一起玩啊？那我其实也是想培养一下我们共同的爱好。就是我记得我刚开始我们在一起谈恋爱那时候，就是他特别喜欢看电视剧，像什么推理片呀、悬疑剧，我也喜欢看。然后那时候我感觉我们其实共同话题还是挺多的。然后现在呢，我也是想，周末在家嘛，我们可以一起看个电影什么的。然后我也会把电影都找好，找好之后，拉着他一起看。但是他连我找的是什么看都不看不看一眼，然后就说我不看。那人的兴趣爱好是会变的呀，我现在就不喜欢看这些，我就喜欢打羽毛球。但是我每次跟他说要打羽毛球，他可能就嫌弃我技术不好什么的，我就得提前1个星期跟他请示打报告，然后再批示。然后他陪我打球还特别不情不愿的。这不是挺正常的吗？婚后的生活你们就得经历这么一段呀。上个月我说我要去郊游，我说我们出去玩一玩，对吧？趁着天气好，然后之前也很多原因都没有出去。然后呢，我都买了好多的那些什么拍照的道具啊、零食呀、吃的呀。然后临到头他说他忘记了，他说那一天他有事情，我明明提前1个礼拜跟你说好了，你就是根本就不想跟我在一起做。也不是不想，就是确实那天临时有点事，因为我的工作性质是销售嘛。就刚好那天有一个朋友给我推荐一个客户，就去见客户去了，把这事给忘了。对，所以这几件事儿堆在一起，在女生心里面一定是大事儿。女生大概会得出这么一个答案：我要睡觉了，你去洗碗，怎么个意思？不想陪我呗。我要打羽毛球，你非打游戏，怎么个意思？不想陪我呗。我跟你约好的春游，你居然临时加了跟别人的事儿，怎么个意思？不想陪我呗。再上升一点，是不是不在乎我？是不是不爱我？对吧？这是不想陪你，算是重要的一个你觉得不舒服的一个状态啊。人怎么样？变没变？人其实也有一点变化的。对，因为我们之前一直就是谈恋爱的阶段，那个时候我觉得他还是挺有那个奋斗的那个劲的，挺有激情的一个年轻小伙子吧。但我感觉结婚之后他就不一样了，我感觉他就挺安于现状的，不求上进。
然后每天就是按部就班的工作，他根本就没有考虑过，就是我们俩的以后呀，这个物质基础呀，万一有了小孩之后呀，这一系列的事情呀，他都没有考虑过。他每天下班回来就经常打游戏。我不是说不在乎他，也不是不为以后考虑，因为我也是从安徽那边过来的嘛，去年过来的，然后也是想，让我们有一个更好的未来，所以找了一份销售的工作。然后那个时候，其实我是全身心的投入进去的，包括业绩做的也是非常棒，最后竞聘主管什么的也都很成功。就在主管培训的时候，结果因为国家一些政策，整条业务线全被砍掉了，就我被裁了。然后这件事情其实对我打击还挺大的，就颓废了一段时间。然后包括现在我又重新的找了一份工作，也是想给他一个未来吧。就是我也是因为销售这个工作的话，我的现在是企业销售嘛，所以需要一个不断累积的一个过程，厚积薄发的一个过程。可能前期不会看到那么大的一个效果，所以说可能对他来说没有给到他足够的安全感吧。但是我不是说你一定要达到，就是说能赚多少钱，但是我觉得你那个状态就不对，你每天下班回来就打游戏。但你之前不是这样的呀，之前在学校的时候，或者说你后来工作的时候，你去创业，人家有说在调整啊。但是我觉得他之前的那个状态才是一个就是真正上进的这样一个状态。在工作上觉得上进不够了，变了。在生活当中，这人有变化吗？就上个礼拜吧，还有一件事儿呢，就是我那天他特别喜欢吃那个鱿鱼吧，然后我就给他炒了一盘，我说那我再另外炒一个菜，然后呢，我让他先吃，我说你先吃，别饿着，然后他吃着吃着就把它给吃光了，他完全都不顾虑到我要吃，等到我过去看的时候，那个菜都没影了，他还经常问我你吃吗？我说，然后我那时候就特别生气赌气说，我说我不吃，然后他就信以为真，你真的不吃？我不是说我故意诚心的，因为我是在跟他一边聊天嘛，一边吃饭，然后他说去再炒一个菜，我说够了，我们俩一起来吃吧。他就是该干什么的时候不干什么，就是我让他一起过来吃饭，他去剥水果吃橙子去了，吃着吃着我就吃上头了，就一下就吃完了，就没注意到，然后意识到之后其实已经完了，就已经没了。然后他有的时候吧不分场合的乱发脾气，就是生闷气。我记得上次我跟他一起去逛商场买东西，就很莫名其妙，突然不管旁边有多少人，往那一定，我不走了，我生气了，然后怎么哄怎么劝都不行，我左哄右哄，他还让我猜，最后才说出来因为我没带纸，因为我平时的话，我跟他出门，我口袋会放包纸什么的，就那一天我忘带了，然后我也不知道他怎么想到这个事情。就很尴尬，好多人在那里，然后拉也不走，我才往那一杵。那你不带纸，那我肯定有时候就有点不方便呀。很奇怪是吧？确实很奇怪，就是猜不透，猜不透。女孩的时候还猜得透是吧？当了老婆就猜不透了是吧？对，我记得还有一次，就我跟他，我们以前比较喜欢旅游，然后有一次我跟他去黄山，看到青梅吧，他特别喜欢吃，我就给他买了一大兜子，结果呢，他就是一只手提，一只手吃。然后我们俩全程一整个上午一直在吃，从来没跟我说一句话。是太好吃了还是生气了？你肯定因为太好吃了呀。是我吃着吃着我就忘记了，还有个他在我旁边。所以你不用太在意他们的那些小情绪。刨除这些之外的话，妻子还有什么问题吗？有一点，他有的时候挺没眼力劲儿的。我记得有一次，我跟我二哥，他跟家里他媳妇儿闹别扭。正在那闹离婚了，想叫我出去跟他喝点酒，聊聊天。我跟他说明了这个情况，他还说你今天必须要带我去，不带我去你也别去啊。最后闹到我也没去，最后两边都得罪了。那是因为我刚来到就是这边，然后我这边人生地不熟，也没有什么朋友，而且那阵我也在家闷了很久，你就带我出去见见你的朋友，怎么了嘛？就是我不是说不带他出去见。我二哥跟他嫂子，我们4个在一起都已经吃过很多次饭了。那一次，对吧？情况比较特殊，不太适合带他。就有的时候就挺没眼力见，就小脾气上来了。他说了，这个证我也不想领了啊！这4个月下来，你呢？你还想领吗？这个当然，因为我还是挺喜欢的，我感觉没有什么特别必要。你觉得没事儿是吧？对，虽然我现在的一个状态，包括我的存在的一些缺点。确实是我的问题，但我跟他检讨过，也跟他，反映过错误，包括他说我经常玩游戏，其实现在过完年之后，我把所有的游戏都给卖掉了，账号也卖掉了，手机上游戏也卸载了，就是我是愿意改的，
啊。对，我想陪他一起继续走下去的。你是要继续走下去的是吧？对。行，直接问吧。今天来说，我就是不嫁了，还是我来这儿只是矫情一下？说实话。我只是想让他改一下。改啥呢？我只希望他这个就是在工作上呀，就是这个生活状态吧，精神面貌，我希望他积极振奋一点。对，然后事情什么的能够按照我的要求去做吧。这句话特别重要，你再大声的说出来。我就希望他能够按照我的那些要求去做，不要说哎，只要我做了就没有问题。所以现在的核心是你得听我的话，是吧？过去不敢这么要求，对吧？或者觉得属地不清晰，我不能有这个权利，现在觉得有了，是吗？对。可是你有没有想过，还是没领结婚证，属地还是不清晰呢？你让人听你话，你得把属地全弄清晰才行啊，想过吗？想过，但是他现在这个状态，我就不是很想领证。那接下来就要问了，为什么拖了这么久不去领证呢？因为我们之前是在安徽办的婚礼，然后后来之后我们办完之后就回来忙工作了，然后就一直忙，就没有。现在是在哪儿工作？在天津这边。就从安徽回到天津了。等于办证还要回到户口的居属地，再回安徽，不是那么方便，是吧？对。还要走下去是吧？不想了是吧？确定哈？你说句话，别老点头，你得让老师知道，要不然他们不知道方向。你说我就是不想跟他过了，老师们肯定会帮你的。不就一男生嘛，轰走太容易了。确定一下。确定。不过了哈。不结了哈。确定哈。确定。真说跑了，你别怪他们啊。没事。来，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博宏兄，我们都是男人，下班以后就打游戏，这是我们单身时候常做的事情。但是你成为了她的丈夫，我想这种方式就应该改变了。有时候这就是一道分水岭，是吧？对。因为您的感受会不同。对。两个人在一起了，家里多多少少会有很多事情，你哪怕做多做少，他倒不在乎，他看到的就是你在打游戏，甚至他会有失落感，他认为你对游戏比我还要亲。还有一点，我们做男人的，我最大的体会，老婆生气的时候，我们一定要学会闭嘴。很重要，很重要。我们不能迎气而上，图一时口舌之快，那这个家会吵散的。迁就一点，谦让一点，包容一点，体谅一点，他就会很舒服。当然，他希望你在外面是一个顶天立地的男子汉，这也就是他为什么希望你要求上进。所以你们两个人如果想一辈子的好好过，就相互之间多体谅一点，多谦让一点。接下来的这件事赶紧回去就领证，好吗？来，我跟二位讲啊，就是这边这个没领证你还得追，就是你妻子啊摆过酒的名义上的这位妻子，她认为还没领证你还得追我。你这位摆过酒的名义上的丈夫认为摆过酒了，那是我老婆，我可以在家里稍微放松一下了，打个游戏啊，然后做家务不太积极啊。所以您二位的心态，一个在婚前，一个在婚后，区别就是一个领证，一个摆酒。所以二位的心态能不能往一块儿调整一下？对，我听到现在没有太原则性的问题，就是如果作为夫妻来说，你的妻子啊可能有点作的意思，但是如果没有领证，作为恋人特正常，特正常。你也是，但是我作为过来人，我告诉你，当他生气要你猜的时候，你怎么做？
我一般都是说我都错了，我哪里都错了。哪儿错了？你不说明白错，具体在哪儿？你在敷衍我。我跟你说啊，这时候你可以选择猜或者不猜。如果你选择猜，记得一定要猜错。为什么呢？你猜错了，他好数了你，他的脾气就能发泄出来一部分。或者你干脆选择不猜，如果你猜对了，下次难度会提升。雷老师，不要妖魔化女性，好不好？如果你要不要妖魔化，不要妖魔化。我认为啊，如果你要猜对了，下次难度会提升。所以如果你要猜，一定要猜错，让他有个机会发脾气。当他发脾气的时候，记住，态度上要认真猜，心态上要放轻松。我就是哄你玩，明白吗？脸上一定要很严肃，是不是我这个地方做的不对？这是猜，要猜错，或者干脆别猜，猜对了，下回难度就上升。行，这个大家就这么一听啊，雷老师属于妖魔化女性，虽然女性就是这样嘛，但是你不能说出来，你知道吗？来，徐总，女生，我再跟你确认一下，在你的心目中，对面这个是你男朋友还是你老公？他其实是我男朋友。是的，这就是你为什么始终还说动不动就分手，这就是谈恋爱的感觉啊。虽然办了婚礼，但是你心里对婚姻还是恐惧的。对，其实你是对这个男人没有信心的。对，这个男生的确有很多的不如你意的地儿，就是因为他现在也没把他自己当成是你老公。因为他还在打游戏啊，还在做一些自己吃的觉得爽就给吃完了，心里没有另一半存在的那种感觉的事儿呢，还没有磨合到一起。但是你们已经跨出了人生最重要的一步，或者说半步，一脚在内，一脚在外了。你为什么那么悲观的面对推开那扇门之后他的表现呢？你难道没有看到他的优点吗？我们要关注他的进步啊，不要把所有的目光都聚焦在他的曾经过去的那些问题上，因为每个人都有问题，每个人都会前进的。夫妻双方并不是找到一个完美的对方，而是找到合适的对方。我们都有缺点，你也有。不把自己的情绪到底背后原因说出来，动不动的就说分手，动不动的就要把这个矛盾推到极致化，动不动只是会发泄情绪而不在表达内容方面。多沟通吧，这扇门不可怕，因为你身边有一个积极上进在拼搏的男孩，他可能正在变成男人，他可能现在有很多的方面做不到你理想中的样子，但没关系，一起做一定会好的。听懂没有？大胆的推开那扇门，迈进去。男生加油哦。就这样。谢谢曲总。米娜老师。女孩子其实打退堂鼓呢。对，为什么打退堂鼓？真是因为那些小事吗？不陪你打1个小时的羽毛球，不带你去听他的兄弟那个诉苦家庭矛盾，就这事儿吗？因为我觉得他可能心里没有我吧，就是不会把我放在重要的位置，也没有为我们的未来好好考虑过。后一句是重要的，前头一个他有没有把你放在他心里头重要的位置，你心里很清楚，他放的。但是你不能够忍受事业上在低谷期的男人，你也不能够忍受自己婚后果然开始了这么无趣的生活。对，趁还没有领证，也许一切还来得及。离开了他，假如我告诉您，您不可能再遇上一个更好的，您信吗？即使遇不到更好的，我也可以就是说选择一个人。您今年的一个岁数也不小了。您离开了他了以后，接下来岁数一茬比一茬大，等你再找到一个男朋友的时候，你已经可能到了一个比较高龄的一个年纪了。这一个男人跟我们搭伙过日子，难道不是看我们聊不聊得来，吃不吃得来，玩不玩得来，和他眼里到底有没有我？他的眼里是有你的，所以他才会猜你的心呢，他才会介意你一路都在忙着吃东西不理他。想不清楚这是为啥不理我，是他心情不好呢，还是因为吃得太投入不理我？这个男人就是真的天天在猜你的心思。如果不知足，早点放了他，你不领证是对的。你的这个作还真不是来自于恋爱里头的我作一下要拿捏你，而是你对生活还有别的欲望，他满足不了。谢谢米娜老师啊。
这是一个生活真相，你知道吧？其实呢，听起来好像特别严重，对吧？没那么严重，就是心里点小九九嘛。每个人心里都有点小九九，很有意思啊。你们未来领完证之后，你们发现今天说的这一切会围绕着你们今后生活一路走下去，这就是人。即使你结了婚了，你心里还会有那个欲望，我老公能再强一点就好了。如果强如曲伟那样的就太好，但是你嫁给了曲伟，你曲伟还不够，我得像雷鸣那样；嫁给了雷鸣还不够，我得像俞伯洪那样。总而言之，那只是一个心理的东西，谁心里没个攀比和比较呢？都有，这是第一个真相，对吧？对男人说，可能我得娶米娜这样的呀，长得又好看又有才华还能挣钱，这样的女人到哪儿去找啊？但是你跟她生活在一起之后，你发现，哎呀，这个女人好厉害，你掐死她的心都有，对不对？我说的意思，这个都无所谓，这个没什么，就是我们有一颗一直要求对方向上的一个欲望，这个没什么。第一是控制住自己的欲望，第二不要拿那个东西去要求对方，都会很累，就是这样。因为没有办法，因为自古以来，其实从生物属性来说，女性人家要找的就是能给自己安全感的、照顾自己、保护自己的雄性。雄性要找的就是一个依赖自己的女性，所以心里也别有什么不平衡。为什么女性那么矫情？这就是婚姻生活的真相。你咋好，她都觉得你不够好，你还可以更好，对吧？男生接受妻子要求你越来越好吗？我接受啊，我接受，接受哈。他可能现在就是心里没有做好准备，我没有给到他足够的安全感吧。行吧，所以啊，怪我自己。真实面对自己的内心挺好的。一起进入真情60秒。灰灰，可能现在我没有给你到足够的安全感，也是我不愿意说，因为最近我很多晚上没有回来吃饭，我也是去约了朋友给我介绍客户，所以我愿意为你改变，我愿意去努力。因为我们目前没有一个拿得出手的成绩，所以我没有告诉你，但是我确实是在努力的。我希望能够打消你心里的那份顾虑。我希望我们之间越来越好，我们有什么问题，我们可以互相沟通，对吧？你有什么心里的想法，你可以告诉我，我们一起去努力。包括我们想去哪里玩，对吧？你也可以告诉我，我们闲暇的时候我们一起去，对吧？有什么，我就是很希望一点吧，就是你有什么事情可以直接告诉我。你有什么想说的吗？我希望你好好考虑一下。谢谢两位，请回吧，谢谢你们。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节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有情感困惑的观众朋友可以来电咨询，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来，博宏兄预测一下。其实婚姻中最重要的不能过分的计较，我感觉这个女生还是有点计较，我担心是男生出来女生不出来了。哎，不会。来，雷老师。男生肯定会出来，对，女生嘛，让你猜哦。男女都会出来。我觉得在踏入婚姻那一刻，纠结啊，那个彷徨是正常的现象，往前走就好了。倪娜老师，假如他不出来的话，我会替他觉得遗憾的，因为这个男孩可能是他能够抓住的最好的东西。不是你那么冷酷的把这件事说了，你就没考虑男孩听着心里得多凉啊？但是这真相说出来，男孩心里打一剂预防针呢。好吧，来吧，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吧。请开门。他应该会出来。那出来嘛。Ing happy ing 心情就像是坐上一台喷射机，恋爱ing 改变。一起见证属于这对
未婚夫妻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为你唱这首歌，没有什么风格，它仅仅代表着我想给你快乐，为你解冻冰河，为你做一只扑火的飞蛾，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值得。请亮灯啊！为你唱这首歌，没有什么。谢谢两位，请回吧。谢谢，谢谢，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我们要再一次谢谢4位老师跟我们做的精彩的人生分享，也感谢电视机前观众朋友的收看和陪伴。下期节目再见，谢谢大家。